风力最强的就好啦。然后我们这用实验实证去给大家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邓子。那今天我们就是来一个车舶排风扇的进阶版的介绍。可是如果像有些人车子比较大，像是林立、A180、Town S 或是一些7人座的大车的时候，那他挑的12伏的风扇该要如何去选呢？真的很多人都来问我们这样的问题。首先我觉得大家都会有一个迷思，就是说排风扇尤其快到夏天的时候，那大家觉得我就买风力最强的就好啦。好，这样是对的吗？你可能要缓一下哦。首先我们先来用一个逻辑去判断。当你今天买一个大风力，像这样的一个风扇，它是大风力的风扇，它转得非常的快。风力是来自哪里？电，对，就是你要给它更多的电，它才会转得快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第一个12伏的，它一定会耗电。那很多人都只强调看到它的大风力，但是都没有看到它耗电的那一块，因为耗电的这一块就牵涉到，那你的行动电源是不是能够供给它足够的电源，甚至到1个晚上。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，它今天的风大，所以它就会风切的声音也就会更大了，所以它就会更吵了。那就我们就知道，大家的很多的排风扇都是在车舶睡觉的时候去摆在车窗的旁边两边，所以就是吵是大家最怕的事情。你要先确定好，我今天买的排风扇，我的行动电源，我现在手上有的行动电源是什么样的行动电源？是像一般像手机的充电的行动电源，还是像一般有些人坐车冷气有大的行动电源？我们如果不想要再去花大钱再去用个大的行动电源，那我就去配它适合的排风扇。我们这样开发出来的排风扇，我们一直在改良在修正，所以我希望达到3D 的效果。第一个，它的重量要低。排风扇的安装，我们用的是像这样子的发泡板。好 ，OK， 不管任何板，其实都是有它的安装的方式，其实真的是我觉得都是很好的一个方式。但是其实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你的风扇的重量。好，为什么在乎这件事情？来，实际有拍了一个影片，就是你可以看这个磅秤，它是在就是38米里那个排风扇，它其实就是200多克。那像这种25米里的排风扇，它一颗是100多克。所以其实你看它这样整个3颗一排的排风扇装起来的话，像如果是这样38米里的，它排风扇就会比较重。我们的框板是这样去夹住这个排风扇，如果你的排风扇太重的话，你的框板就被撑大，所以它就会容易松掉。像这样子，我们到最后其实是选择就是说比较轻的这个含油轴承，然后是25米里的这个排风扇。第二个部分是它的安培数。很多人在去看的时候，其实大家都一直往大风量这样去走，可是有没有想过是说你的行动电源是否能够负荷得了？我们现在在一般的行动电源的时候，它其实在后面，它其实还有一个数字是你要去看的，它的安培数。像这种大的风量的这种，它的这个排风量，它的安培数是 1.56， 一颗就 1.56 安培，所以它如果3颗起来的话 4.68 安培，也就是说你的行动电源要能够给它足够到 4.68 安培的。可是你可以看我们一般这样的行动电源，它里面大概就是 1.5A 1.5安培而已，有些顶多到 2.5 安培。对，就是到这边，也就是说它要的非常的多，但是它只能给它一半，不就是很多都是浪费掉了吗？大家一定很好奇，那到底我一颗行动电源大概可以支撑多久？我们是12伏的，我们去把它点到最大的时候呢，它其实像这样电源，它行动电源它是1万，我们当时就拿这一颗去测的 mAh 这样去测的，1个半小时它就已经原本4颗灯就变2颗灯了，所以这样估下来大概差不多3个小时它的这个就用完了。所以我们去设计这样子是每一颗是 0.25 安培，3颗起来顶多就是 0.75 而已，那都是其实一般大家的行动电源都是可以 OK 的。那可能会怀疑是说它这样子会不够凉吗？不会，对，它 0.25 其实我们拿去给很多实际车友再去测试的时候，其实都已经可以达到基本的排风的一个标准，大家感觉真的是蛮有感的。第3个部分就是噪音的部分，我想要设计的排风扇是它能够长时间使用，而且是安静的，这是大家最担心的部分。我们也拍了实测影片去给你看，因为我会去分2种的一种不同风扇。那个影片这样看起来，你可以看到，就是像这种滚珠轴承的这个风扇，你会看到它转到最大的时候，它的音量是
真的蛮大的，它风量很大，真的蛮大，可是问题它相对的噪音很大。那你想想看，如果今天就像我前面讲，如果是2排的风扇在你的车两边的时候，你真的会睡不着，真的会常常睡不着。对，那好，我们现在再把这个风扇，我们是把它调到中速一点，你再去看那个声音，它其实掉下来一点点，其实它还是吵的。对，这个东西它因为它本身的构造，它的本身的构造，它就是声音会比较大声，因为它的风力很强，设计就是如此。好，第二个我们去测试的，我们就去测另外的是含油轴承的，然后呢，它的安培数是你可以看到它是 0.25A 的，它这样放上去的时候，你可以去看它的声音，这个麦克风都是在同一个位置收音，你去听那个声音，你光是用这样听，你就听得出来差别。对，我们尽量去真实呈现它原本的声音差别，你可以听的声音是真的差很多，它基本上的构造声音，那个声音出来的风切声就是不一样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开到中段数的时候，你发现它慢慢已经跟你一般环境的噪音30几分贝到达这个分贝数了，就变成是你晚上你开到中数，你都觉得还可以，它一方面也可以帮你把就是做好它的排风扇的功能，一方面它又不会造成你的噪音。对，那更不用讲是说，像我们用的另外一款，我们5伏用的也是用含油轴承的。你看，我可以点到最大，我转到最大，它其实真的是你会觉得，有开吗？对，可是它的确就是在有效的去帮你做排风的动作。这些东西它都没有所谓的好或坏，只有适合不适合。所以其实我们会选择就是说是以低分贝的排风扇来做一个组合。它会牵涉到它的中门是基本上它中门如果在没有改的情况下，它中门下来是有限的，是完全去为当 S 就是它没有改中门全降的车友去设计的。其实我们也为一些比较大的车子，所以我们又去设计了90公分长的一个框板，它们其他窗也很不好找，车门就会比较偏向于是4角形的，所以我们去找了很适合会很好的遮蔽功能，就是你在车上换衣服什么的，这适合在前车的车窗上面这样去做的，这样子一个纱网在里面。它就是把这板子打开来，把这个纱网放在中间，把你的下面这个板子再靠上去，能够让各个车主能够在真的以平价方式，然后去比较轻松的方式减少很多的 DIY 的工作，然后好好去享受车播。OK， 我今天要介绍到这边咯，好，拜拜。